你们听说过巴别塔的故事？在很久很久以前，世界上所有的人原本都是一家人，共用一套语言。有一天，大家想要修建一座能够通往天界的塔，神担心人们来到他的领地，于是将人们的语言分成了不同的种类。因为沟通的障碍，使得这座塔最终倒塌。我一直认为啊，我们的通讯技术就是在重建那座塔。 让这世界上所有的人都能够有效的沟通起来。哎，你跟他们说我们是从中国来的，我们是他们的朋友，还给他们带了礼物。 就是问一下，我们的设备他们有没有拿？好吗？好，谢谢。你们好。吃吧，吃吧，我还有。玻璃呀，玻璃呀，玻璃在哪里？ 他要听你说你们的语言，然后说中文给我。同说，你叫什么名字？哎，他被烧了，你带的设备被找到了。啊，在哪里？就在后面。带我们去看看。好，找着了，找着了。 Hello. 设备呢 ？Biloco es allí, guapi. 先搬上车，你跟他们说，这儿的东西啊，还缺几件，啊，问他们要回来。哎，行了，妈，行了，一件都不缺，先上车。我等会儿，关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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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关
最快一个小时就能到。没信号那地方，他没法定位。不是，设备在咱们车上呢，咱可以把设备架起来呀、啊。疯了，彻底疯了。不是老于，我跟你说啊，我已经看过了，这些设备没有问题。这无人机到之前，咱一定能把基站给搭起来。你跟我去、啊。我不去，我不下去。我的工作里面没有玩命这一项。那行，那你们都在车上，我去。你去，翻译都不去，你去送死吗？您没看到刚才他手里那刀多老长的吗？哎呀，我这有这个翻译机，翻译机。沈毅，念了咱俩十几年交情的份儿，听我一句劝，咱别去了，去了你肯定后悔。我只为没做过的事情会后悔。师傅，师傅，我跟您一块儿去。你别跟我去了，你去了我怕打起来。我跟你说，你用我那个星际直连手机，赶紧给小孙打电话，让他一定要搞到血浆。我现在就去测那个孩子的血型啊！开门，开门，开门。哎呦喂！我是来帮你们的，我有办法帮你们救你们手里的女儿的。OK。这是我的女儿，我跟你一样是一个父亲，我能理解你，我能想办法救你女儿。OK， OK， OK。我现在需要知道你女儿的血型。配型的血浆我们已经找到了，并且放入保温箱。但是想要让无人机准确地找到位置，目的地需要网络支持。你在说什么？这是他们当地几个生灵所说出的话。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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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帮助了他，救了他的女儿。哎呀，先不说了，以后再跟你说，以后再跟你说。啊，给你看，给你看。
爸，你在非洲还挺受欢迎啊。对对对，啊，爸爸这边都是朋友，下次你来非洲，爸爸帮你安排 ，OK 的，全 OK。白姐，这里太吵了，回到住的地方再给你打电话好不好？啊，不用不用不用，不用回给我了，我就是想看看你。有事儿就给爸爸打电话。没事儿也能给爸爸打电话，爸爸去玩了，拜拜，拜拜。Hey, Fiona. How are you? I'm good. Thanks for coming. No problem. Good to see you. What would you like to drink? A latte? Yeah, will do. Thank you. A latte, please. Sorry for taking up your spare time. No problem. Well, we couldn't discuss about this in the company, so I ask you to come here. Fiona, I did check the plan you sent to me earlier. To be honest, I think you did really...amazing job about this, and very creative, by the way. And I really like the idea of combining the strength of the God of network interaction with the, you know. Well, and also besides, you really did your job like researching details about this area. And even you provided details of implementation. You know, my Chinese friends always told me to never stop underestimate the Chinese, you know. So I finally started believing this.Thanks for your compliment. I just hope I can do my best to bring something new to God. Yeah, Fiona, I can tell you, I will give a very serious consideration about your plan, but we need to still to overlook our assessment of feasibility of it, you know? Well, as far as I know, a big yes means no, right? Don't get me wrong. You're a good, competent worker, and you're hardworking, you are very competent, and I think you have a good future in our company and God. Okay, there is no need to cheer me up. Just tell me, why you rejected my proposal? Thank you. Fiona, let me put it this way. Our company have reached a different stage.We already have no competitors on the worldwide. So we don't need now too much innovation to bring this to start with the risk. The old need the company now is at the moment is stability. Anyway, thanks for seeing me today, John. I've learned a lot from our conversation. Love you, how can I live without you? For you be my world so true. That's you, only you. Da da da, because I love you. Oh, I be waiting for you. Oh, I know you. 你回来了，好吧，我也有件重要事要跟你，老公有。我想辞职离开 God。我知道这份工作对我来说很好，但是我在这儿找不到属于自己的东西。It's a joke, right? It's not funny, babe. It's not a joke. I'm serious.你做得好好的吗？为什么呀？我想有自己的事业，以后做一些自己想做的项目。丁丁啊，没错，这里呢是鼓励思想创新，鼓励自由，
但其实这里的市场早就已经被巨头垄断了。就创业而言呢，你可能还没走几步，就发现路都被堵死了。It's not easy, babe。如果创业真的有那么简单，就不会有那么多人挤破头都要去那些巨头的公司了。如果我在这儿找不到路，那我就回国去找。我的事儿说完了，该你了。等我一下。本来呢，这周末想带你去度假的。It was supposed to be a surprise. So pretty. 白欣，我知道你的方案被公司否了。你心里肯定不是很舒服。你觉得有没有可能是你最近压力太大了？如果再等一段时间，稍微缓一缓，你会不会找到合适自己的工作方？我等不了了，这不是时间的问题，而是我根本就不属于这里。你在美国的这份工作，比国内相同的岗位薪金要高出3倍，我们可以过上很稳定的中产生活。你现在告诉我你不属于这里，那你之前努力是为了什么？我之前的努力是为了得到更多自由的选择，而不是过着一眼就能望到头的日子。那我们呢？我想我们还是先分开一段时间，好好考虑一下彼此真正需要的是什么。Today marks the 10th anniversary of the establishment of the European Telecommunication Standard Institute. I want to thank you all for your support in the last 10 years, and I hope we will be closer for the next decade. Yeah! Thank you. Why, congratulations. Those past 10 years haven't been easy. But still, you only have cake here. What? It doesn't taste good? It's not bad. But you know, after our last meeting in Beijing, I was getting used to better food. Now call on the Chinese delegation from China Mobile to come up and give their presentation. Thank you. 女士们、先生们，大家好。前一段时间，
因为工作的需要，我和我的团队去往了非洲工作。从那里回来以后，我发现我自己在生活上有了很多的变化，比如我们家的电费和水费比以往少了很多。人类学家已经证实，人类文明的起源地就是在非洲中部地区。 那时，那里还是一片河流纵横、植被丰茂的区域，智人自南向北缓缓迁徙，最终走出了非洲大陆，遍布全世界。但是，现在的那里，因为历史的原因，因为经济落后、基础设施薄弱，造成了信息流通的闭塞，那里依然是。 全世界经济最落后的区域之一，那里的很多地方，甚至很多人，还在用两条腿作为信息传达的工具。这就像水一样，当你真正缺少它的时候，你才能明白这件东西对于生活它的意义是什么。我在工作当中也会时常产生疑问。 是不是我们现在的步子迈得太快？我们是否应该停下来，等一等落在后面的人？但是，事实告诉我，当他们真正理解了奔跑的意义，他们会尽最大的努力追赶上来。决定一支队伍前行的，绝不是队尾的速度，而是领跑者的速度。这个世界是紧密。 联系在一起，而不是孤立的。移动通信的发展，就是要让人们的这种联系更加的紧密、更加的畅通。世界的整体发展，一定会牵动个体的发展，同样，也需要个体的发展。谢谢大家。 Thank you for that excellent speech. We will now vote on the proposal from the China Mobile Group. We will do it by a standard of raising of the hand. Okay. Okay, I see. Thank you. 拜拜。比起欧洲几家移动通讯公司联合出来那个方案，我们的方案少了将近一半的赞同票。但是好消息是，我们的赞同票可以帮助我们的方案顺利的进入接下来的会议讨论环节。这还算好消息呢，就还几天了，我们要拿到超过他们的选票。不只是超过他们，给你分位现在的最新章程和标准化方案的制定，需要参会代表全票通过。老岳，咱们得抓紧时间，分头去拜访那些没有给咱们投票的代表，听听他们的诉求到底是什么。陈叔，如果有可能的话，尽量把大家召集在一起，一起讨论，那样会更好。嗯，好。师傅，我一想起我要跟这帮人就是对话，我还得说服他们，我脑瓜子就有点想炸。我还是那句话，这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是通过沟通解决不了的。如果咱们连这点事儿都做不到， 还谈什么让全世界有效的沟通在一起？喂，爸。哎，樊琪，怎么了？啊，没事儿，我就想看看你现在睡了没，看试试能不能打得通。忙啥呢？我在里斯本开会呢，你怎么样啊？ 上回我给你寄的零食，你收到没有啊？我记得那是你小时候最爱吃的。您用海外包裹给我寄零食，真有你的。你有那点工资，还不如直接打给我呢。那不一样，那不只是零食，那还是我的心意。您老人家的心漂洋过海到我这儿都碎成渣了。您开会是为了忙活那个方案吗？对，无线贞洁沟方案。 希望这次能通过标准化会议。
真是见到黄河都不死心，要成事哪那么容易啊！我就是你们嘴里的那个打不死的小强。你最近怎么样？啊，我挺好的。凡心啊，你是不是碰上什么不顺利的事情啊？还是有什么高兴的事要跟我说？ 哪有什么高兴的事儿啊？哎呦，生活不就是一堆乱七八糟的事儿吗？我就是有点忙，有点累，想着生活怎么不像考试那样，每道题都有个标准答案。生活哪有什么标准答案？要是那样的话，生活就太简单了。凡心啊，我以前也经常碰到让自己很难选择的事情，你知道我解决问题的秘诀是什么吗？什么？ 妈妈的，相信自己的直觉和判断，听从你内心的决定。如果你觉得你没有办法取悦所有的人，那你就坚持做好自己。生活，快乐是第一位的。行行行行，你又唠叨叨的，给我讲大道理了。总之就不给你打电话了。你还是省着点力气，去对付那些跟你斗争的人吧。 好好好，你好好照顾自己啊！爸，啊，谢谢你当我爸。我刚才信号不好，你再说一遍。 没什么，挺晚的了，早点睡吧啊，晚安。谢谢你，做我女儿。 Okay, I'd like to discuss our plans about the implementation of the frame structure with you. Okay. 我们东方始终坚持认为，在移动通信技术领域，一家独大只能走入死胡同。只有各方均衡，才能推动整个行业的发展。信息技术的发展。 不是为了将彼此割裂，而是让不同的人们能够走得更近。你中有我，我中有你。谢谢大家。Thank you very much. Now we will vote on the proposal by the standard way of raising your hand for yes. 知道你会来的，所以，我还没有睡。请进来吧。打扰你休息了，实在抱歉。没什么。来说服我，争取我手中的那张选票，那是你的工作。就想坐下来，听你跟我沟通，也是我的工作。既然你知道我为什么要来，那我就开门见山了。 沈，我们认识了十几年，删掉那些幻觉吧。我知道你要说什么，我也可以很直接的告诉你我的态度。你们的方案很优秀，虽然在技术层面的细节上尚有要完善之处。
但我知道你们团队的科研能力，也不必担心你们在后面的一些解决方案。不过我还是不能给你们投赞成票。我想知道为什么，希望你能说服我，也要说服你自己。我年轻的时候和你一样，什么事都想要一个答案，可是等你到了我这个岁数就会明白了，很多事情并没有答案，只有结局。我知道你要为了自己公司的利益，也为了对自己国家负责，但是我想说的是，科学是没有国界的。我们今天能站在这里，就是要为了整个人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科学是没有国界的，但是人是有的。对不起，Sean，我必须考虑更多的问题在这件事情上。Sean，可是我很佩服你。你大概不知道，几年前我和你一样去过非洲做同样的事情。我们希望改变当地落后的通讯技术，改变他们的命运，但是很可惜，我们没有做到。可是Sean，你们做到了。在非洲的时候，我很喜欢一个人在日落时站在那一望无际的荒原上，在那儿想象人，智人从那边走出来的情形。在那个时候，我感觉到人的渺小，但同时我也感受到人的伟大。混，我们能做的远比这些要多。你也一样。Therefore, I'm very confident that 5G will be the best business for the next 10 years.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I would like to now invite the representative from China Mobile to come up.女士们、先生们，大家好。历史的车轮无人能够阻挡。5G 正在成为第四次工业革命的核心驱动力。全球的移动通讯科研者都在为着这个足以改变世界的事业而努力。此时此刻，我们身在葡萄牙的里斯本，开着全球通讯的标准化会议。与此同时，非洲中部地区的部落首领正在用着手机给他的母亲和刚刚康复的女儿拍照，发到社交软件上分享给部落的族人们。他距离我们4400公里，在美国的纽约。一个为着梦想而奋斗的女孩刚刚泡好一杯咖啡，准备继续工作一两个小时。她距离我们6800公里，在中国四川的大凉山，一个山村小学的学生正在翻阅一本世界简史，它距离我们8400公里。这些距离上的概念，对于曾经的人类来讲，可能是一年、一个世纪，甚至是一个时代。但是，对于第五代移动通讯技术来讲，它仅仅是几个毫秒，甚至来不及眨一下眼睛。这个世界，我们大家正以一种前所未有的方式相互联系着，相互依靠着。历史和现实在同一个时空交汇，这个曾经望不到边的世界越来越凝聚成一个共同的团体。我们同呼吸，共命运。无论前方是晴是雨，只有携手合作，互利共赢，才能让我们朝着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方向前行。谢谢大家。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at speech. We will now vote on the standard proposed by China Mobile by the standard of raising our hand for yes.
The vote is unanimous. As the president of the Global Mobile Summit, I hereby declare that the framework proposed by China Mobile is now adopted as the global standard for the 5G frame structure.信部已经向中国移动、中国联通、中国电信、中国广电发放 5G 商用牌照。我国正式进入 5G 商用原理，中国信息通信研究院 5G 产业经济贡献人员预计，未来五年我国 5G 商用直接带动的经济总产出达10.6万亿元， 5G 将直接创造超过300万个就业岗位。多年来，我国企业积极参与全球通信标准、组织网络建设和产业推动，为全球移动通信产业的发展做出贡献。繁星，回来了。回来了。今天过节，你又难得回来跟我一块吃饭，我能不早点回来吗？哎，对了，那条鱼你别动啊，我来做。行，不跟你抢。爸，哎，试一下桌上那个眼镜。这又是你们什么高科技产品啊？这是我们公司研发的新产品，您是第一个体验用户。哦。我们基于 5G 研发了增强现实技术，我用它重新构建了一下我们家。没什么变化呀。老沈，你回来啦。我把妈妈生前的声音还有影像都录入了数据库，加上智能语音系统，你可以跟她进行一些简单的对话。刚擦的地又被你踩花了。文静，好久不见。我一直都在呀。越下越臭了，是你越下越好了。哇，今晚的月亮好美啊！人说呀，15的月亮16圆，明儿的月亮更美。哦，老沈，我得交代你啊，以后下班怎么回家，别总加班，听见没？哎，还有啊，进门第一件事要洗手。我洗手。没洗，我举报。你看，咱们这女儿改叫凡人算了。人家都说女儿是傍晚小棉袄，你这小棉袄怎么漏风呢？
封信给烟火中写故事的人，写如何拥抱着平凡的生活，写你追过的星辰，回来谁在等，写同路，写晨昏，你和你的车，写你在迷雾渡口旁为爱长着的风和雨，也未曾打败过你的真，写朴素的灵魂，赤脚狂奔过的青春，写父亲的眼神，归乡的票根，写大树的年轮，来自美术光的馈赠，写故事有多美，走过街我们，写明月照山河，知我来路边冬去往，去更远的地方，出更高的浪，写十年写朝夕，你我比肩在路上，写故事多辉煌，萤火的光。